嗨，大家好，我是苏老师。今天快速的、简单的介绍怎么在 Final Cut Pro 里面做一些声音的调整。一般来说，现在大家都会去制作一些影音的内容，那特别是这个所谓的讲话的部分。不过，通常在录制的时候，声音要怎么去做一些比较好的调整？当然，老师这边所使用的录音界面是这个。就是所谓的 Universal Audio， 也就是这个品牌的这个 Arrow， 因为它可以提供一些比较简单的录制的方式，同时呢，它是一个 USB-C 的界面。严格来说，它应该是 Thunderbolt， 因为大家可以看到它这个后面的接头是有一个闪电的标志。那它还可以直接接麦克风，它可以直接接一般的麦克风。不过大家可能会觉得，如果要录制声音来说，可能要像用录音室那种电容式麦克风，那种大大的电容式麦克风，其实不需要哦，因为大家可能不是有很好的录音环境，也就是说没有很好的录音环境，其实尽量不要去选用所谓的电容式麦克风，因为电容式麦克风它很敏感，也比较宽广，就是它的频率比较宽广。可是严格来说，如果你没有好的收音环境的话，我会建议你用这种叫做动圈式麦克风。那动圈式麦克风最有名的就是像这个 Shure 的 SM58， 也就是说你会发现很多的成名的歌手，特别是他是唱 Pop 出身的，他的第一支麦克风其实都是这一支，就是所谓的 Shure 的 SM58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它基本上是针对人声的部分来做收录的部分。那老师这边用的是比这个 SM58 再高一级的麦克风，也就是所谓的 Beta 高一级的。那一样，它的型号也是58，只是呢，它也是专门收人声的部分。好，那当然价格上会比刚刚的 SM58 要稍微高一些，不过都是5、6千块台币以内可以买到的收音效果不错的麦克风。那像刚刚老师用的这种界面呢，它本身在录制的时候又可以同时加入 EQ Compressor， 也就是说你可以有一些比较好的收音效果。好，因为一般来说我们通常在收录完成之后，通常会在比如说在 Final Cut Pro 里面，会透过像这种 Channel EQ 来做所谓的声音的调整。这边大家可以听一下哈，就是原本的声音是像这样子。我把 EQ 关掉，那这已经我有稍微做一些normalize， 就是所谓的把它音量的均等化。那音量均等化之后，就像这样，也就是要做同样构图编辑的其他3个编辑片段，来做贴上属性的操作。这是加入 EQ 的效果，也就是要做同样构图编辑的其他3个编辑片段，来做贴上属性的操作。大家可以看到，就是说，因为一般男生在讲话的时候呢，这个男生的低频会比较多。我们在调整的时候，稍微把一些低频的部分，比如说我会在500赫兹这里，大概减2 dB 的条件，让声音不要那么的厚实，也就是有一点低频，可是不要那么多，稍微减缓一点。另外就是说，我会大概在 2.5 到 3.3K 之间，因为这个是人耳比较听起来声音比较明亮的区域，那也会增加一点也就是不要增加太多。另外这个叫做 Q 值，就是你调整这个频率之后的所谓的频宽，影响的频宽区域，数值越少，这个影响的频宽越大；数值越多，影响的频宽就越小，越窄。OK， 所以呢，你就可以用这种方式去做所谓的声音的调整。好，另外呢，像我这边它有一些状况，像这边，也就是要做同样构图编辑的其他3个编辑片段，来做贴上属性的操作，但是并非，因为有时候我们在录制的时候，可能即使你有讲稿，可能会比如说咬螺丝。所以呢，我们就会稍微重复讲2次或3次，所以我们就会在这边，比如说我们用裁切的方式，Command B 就是刀片，你也可以直接按 B， 也就是这个功能就是 Blade， 去把这个声音的部分把它裁切出来，来做贴上属性的操，来做贴上属性的操。
OK， 所以呢，我就会把这个部分呢，把它裁切，然后带过来。可是注意哦，有时候我们在讲话的时候，你要注意其他3个编辑片段来做贴，有没有？你会觉得好像很赶，所以我们就可以把它留一点空隙的部分。构图编辑的其他3个编辑片段来做贴上属性的操作，也就好像你有一点，比如说加句号，就是写文章加句号，有点喘息的条件。当然有时候稍微调一点，就是说它如果是连续的条件来做贴上属性的操作，但是并非是使用原本。可是这时候你会发现，我们 Final Cut Pro 有时候它会像这边有一点红色的。如果这个红色在你的右侧这里，它没有出现，没有出现所谓的 picking， 你可以不用去做任何调整。并非是使用原本 pass 贴上的。可是你看它现在有 picking 的话，该怎么办呢？贴上的我们可以在这边设定 I 跟 O， 对，你就直接按 I 跟 O， 然后 Ctrl 减号，它就会针对这个地方怎样把声音减弱。Pass 贴上的快捷键 Command V， 你就可以用这样的方式去做这个声音的调整。另外，有时候我们像这边来做贴上属性的操作，但是并非是使用，也就是说，你有时候可能音量会比前面比后面小，毕竟我们不是专业的配音人员。在声音的控制上，我们可能不会控制的那么好，所以这个有时候我们可以在这边一样，把它稍微加多一点点，比如说加1-2 dB。这时候你可以用这个功能 Modify， 然后调整音量，这边有一个增加1 dB 或减1 dB， 快捷键是 Ctrl 等号跟 Ctrl 减号，你就可以在这边增加1 dB 或者是减少1 dB 的方式，让前后的音量一致。贴上属性的操作。但是并非是使用原本 Pass 贴上的快捷键 Command V。那另外呢，如果说你想在 Final Cut Pro 里面做旁白配音的动作，你可以这样做，就是在你要的位置设定一个，就是比如说你可以在这边下一个 marker， 然后在这边是我要配音结束的位置，再下一个 marker。因为我们等一下的动作，它基本上在结束的地方，它不会怎样，不会停止。可是它在起始的部分会依照这个播放词头所在的地方，这样开始做录音的条件。那这个时候我可以把它这个叫做 snapping， 就是所谓的吸附功能打开来，在这个地方，好 snapping 把它打开来，然后呢，将你的显示线移动到这里，然后点这个位置，然后接着你到视窗这边有一个叫做 Record Voice Over 话外音，就是录制话外音。也就是所谓的旁白或者是这个配音的动作，这个时候它会出现这个视窗。那因为现在我是直接透过麦克风这个叫做 Line Input，Line Input 的部分来输入，当然你也可以用所谓的这个电脑主机的麦克风来录制，可是注意啊，这个有时候声音怎样会比较有那种空间感，所以麦克风是离你的嘴巴越近，就越不会有空间感。那只是因为电脑的麦克风通常都会跟你有至少30公分以上的距离，30到50公分，也就是你坐着看电脑的距离。所以通常我们就会像这样，就是选另外一个条件，然后你可以在这边选择你的音量输入的条件，然后呢，如果说你在收音的时候有监听，最好是戴耳机，像我现在有串音，这个叫串音，你会听到一个 echo 的效果。所以我们进这个最好是戴耳机的方式。另外，你一开始会有一个倒数，就是录音的时候会有一个倒数，然后3、2、1，然后开始录音。那如果说有时候像一些所谓的对嘴配音，对嘴配音，它通常就会听到你的 project， 就是你的编辑专案里面，如果有一些讲话的声音会听，就是旁白人员会听，这个配音人员会听着那个画面的声音来做配音。那你如果多次录制的时候，就会产生所谓的 audition 的条件 ，OK？ 所以我们这边做好之后呢，也就是再确认一下我们刚刚的起始点在这里位置，结束点在这里，播放词头，然后按这个3、2、1，然后从这边开始录。那因为它不会自动停下来，大家可以看到，所以呢，我们就按 Spacebar 停下来 ，OK？那如果我们重复录制，因为通常我们会在这个时间点起始点这里再重复录制，所以我们再来一次。
好，录第二次，3、2、1。那开始录制之后，一样的，你看到这边有一个结束点，然后停下来。那也就是说，我们刚刚第3个选项就是产生一个 audition 的条件，它在这边就可以让出现 audition。那你可以点一下这边，你就可以看到你刚刚的2个有没有？刚刚录制的2个的旁白的部分。好，这个就是今天简单的在 Final Cut Pro 如何做声音的处理的条件。当然，在 Final Cut Pro 的声音处理条件还是有很多的一些制作的条件在里面。那我们今天只是很简单的、快速的教大家如何做一些声音的制作调整。OK， 谢谢大家。